大家好，我是马克。今天是王家卫导演的第二部电影《阿飞正传》。关于这部电影，我想我找到了五角鸟的真正含义。旭仔每天都在同一时间来到小卖部买一瓶汽水。小卖部的女人叫苏丽珍。旭仔告诉苏丽珍，你晚上做梦会梦到我。第二天，苏丽珍告诉旭仔，我没有梦到你。旭仔说，当然，因为你根本没睡，这是没有用的，你一定会梦到我的。在某个下午的3点钟，苏丽珍趴在桌子上睡着了，想必是梦到旭仔了。苏丽珍问旭仔，你到底要干嘛？旭仔说，我要和你做朋友。苏丽珍问，我为什么和你做朋友？旭仔说，看着我的表，1分钟。苏丽珍盯着旭仔的表看了1分钟。旭仔问苏丽珍，今天几号？苏丽珍说，16号。旭仔抬起头，1960年4月26号下午3点钟之前的1分钟，你跟我在一起，因为你，我会记得那1分钟。从现在开始，我们就是1分钟的朋友，这是一个事实，你没办法否认，因为已经过去了。那天过后，苏丽珍和旭仔由1分钟的朋友变成2分钟的朋友。没多久，每天最少见面1个钟头。苏丽珍问旭仔，我们认识多久了？旭仔说，很久了，我不记得了。苏丽珍现在住在表姐家，表姐要结婚了。苏丽珍想要搬来旭仔家，旭仔说好啊。当苏丽珍提到结婚的事情，旭仔平静地说，我不会和你结婚的。苏丽珍穿好衣服告诉旭仔，我以后都不会再来了。旭仔没有回头，没有说话。旭仔的养母年轻的时候是有名的交际花，现在年纪大了，总是被年轻男人骗。养母需要爱，年轻男人需要钱，互取所需。只是现在旭仔还不懂，所以他愤怒地打了这个男人。他只觉得这个男人为了骗钱而已，他不知道养母也是心甘情愿。旭仔把年轻男人从养母身上拿的耳环送给了舞女露露。舞女露露来到旭仔家，对旭仔家的房子很感兴趣，到处转悠。我只上来坐一会儿就走，我不是那种女人。露露还给旭仔留了自己的电话，发现旭仔满不在乎，转过身睡去了。露露有些不高兴，对旭仔发脾气，你根本没有记住我电话对不对？你不会打给我对不对？旭仔被露露搞坏了心情，告诉露露，你不是要回家吗？我帮你叫出租车。露露转过身抱住旭仔，我今天不想回家。旭仔抽了一支烟，那就在这睡咯。第二天露露下楼遇到了旭仔的朋友歪仔，露露一通放电。歪仔问，我好像从前没有见过你。露露告诉歪仔，我叫咪咪。旭仔抽了支烟，看着露露留下的电话，像扔掉烟头一样扔掉电话。我听人家说，世界上有一种鸟是没有脚的，它可以一直飞一直飞，飞累了就在风中睡觉。这种鸟一辈子只可以下地1次，那一次就是它死的时候。养母来找旭仔，因为那天被旭仔打的男人。旭仔坚持认为男人是为了骗钱。养母说，对，他是为了钱和我在一起，但是他让我开心呀。我养你这么大，花的钱还少吗？你让我开心过吗？旭仔和养母之间的矛盾在于旭仔想要知道自己的生母在哪里，而养母不告诉他。旭仔因为这个恨养母。养母告诉旭仔，恨我好啊，这样你不会忘记我。露露告诉歪仔，我总是不知道旭仔在想什么，但是你脑子里在想什么我清楚得很。我警告你，你不要喜欢我啊。苏丽珍来找旭仔，她只想和旭仔在一起，不结婚也行的。旭仔说，我们不合适的，你迁就我一时，迁就得了我一世吗？露露听到了旭仔和苏丽珍的谈话，和旭仔吵架。这房子里的一切，包括你，都是我的，谁都休想拿走。苏丽珍知趣地离开了。苏丽珍离开后，露露发现旭仔并没有给自己好脸色。撒个娇说，你紧张他对吧？那好啊，我走了，我现在就走。旭仔平静地抽着烟，眼皮都没抬一下。露露穿好衣服走到门口，立马又折回来告诉旭仔，我才不会像他那么笨，我偏不走。从来扯着嗓子喊着要走的人，都是自个儿把碎了一地的瓷碗闷着头弯腰捡起来，而真正想离开的人，只不过是挑个风和日丽的下午，披了一件最普通的衣服，出了门就再也没有回来过。警察叫超仔，看到苏丽珍一个人淋着雨过去安慰她，有很多事情一觉醒来就没事了。苏丽珍在雨中又哭了一会儿，问超仔借了5块钱，打车回去了。隔了几天，苏丽珍来还超仔的钱，顺便告诉超仔自己在体育馆工作，你来看球赛的话免费，我请客。超仔目送苏丽珍离开，其实从第一次见到苏丽珍在旭仔家的楼下
在雨中，超载就心动了。他一直关注着苏丽珍。苏丽珍又来到旭仔家附近，他沉浸在对旭仔的爱中不能自拔，想要和超载倾诉自己的心情，不然可能要疯掉。苏丽珍的家在澳门，在香港她住在表姐家。表姐成绩优秀，在香港读完书，毕业就到了洋行工作，男朋友也很有钱。超载告诉苏丽珍，做人千万不要比较。我以前不觉得自己穷，直到上了学，其他同学每年都有新校服，而我穿来穿去都是那一套。那个时候我觉得自己穷。至于为什么会做警察，本来想要去跑船的，但是妈妈身体不好，又没人照顾，我只好留下来了。苏丽珍问超载，你每天晚上这样一个人走来走去，不会觉得闷吗？超载说，不会啊。超载的聊天内容让苏丽珍觉得闷闷的，和旭仔的1分钟相比，超载告诉苏丽珍，假如你真的没人聊天，可以来找我，你可以打电话给我，这个电话亭每天的这个时候我都会在这里。自那以后，超载每天这个时候都会到那个电话亭抽着烟，一支接着一支。超载从来没有期望过苏丽珍会给自己打电话，但是每次经过那个电话亭都会停留一阵，或许他已经回到了澳门，又或者他只是需要有人陪他聊一个晚上。对于超载来说，苏丽珍只想要一个美丽的晚上，而超载却想给他平淡如水的一生。超载的妈妈去世以后，超载就去跑船了。旭仔是个浪荡子，没有收入的，现在兜里比脸还干净，闷闷不乐。露露说，如果你没有钱的话，我兜里还有10几块，你很拮据对吧？我养你啊，我做舞女很赚钱的。旭仔说，那我岂不是做个小白脸？露露说，我不会告诉别人的。旭仔说，我们就看电影吧。等露露出门后，旭仔哐当一下关上门，把那一丝可怜的自尊心保护起来。养母要和一个老头子去美国了，临走之前告诉了旭仔生母的消息。养母告诉旭仔，这几年来你一直放纵自己，都是用这个借口，那么现在我告诉你，以后你都没有借口可以用了。旭仔决定了要去菲律宾找生母，走之前把自己的车留给歪仔。旭仔知道歪仔一直很喜欢。露露找不到旭仔，来找苏丽珍，觉得旭仔可能重拾旧好，想要抛弃自己。但是苏丽珍告诉自己，她对每个女人都是一样的，我比你还强点，因为现在是你在苦，我已经好了。养母在去美国的前一夜，还是和那个被旭仔打过的男人在一起。歪仔之前就喜欢露露，现在住旭仔的房子，开旭仔的车，以为这样就会变成旭仔，就会得到露露的爱。但是露露清晰表达了自己的看法，你现在算什么？接棒吗？车也是你的，人也是你的。歪仔意识到旭仔开着这个车很帅，但是自己开就什么都不是。歪仔把车子卖了，钱给露露，让他去菲律宾找旭仔，倘若找不到，回来找我，我一直在。旭仔找到了生母的家，但是生母不肯见自己，工人说他不在这里，但是旭仔知道，在自己离开的时候，身后有一双眼睛在看自己。既然他不肯让自己见他，那他也休想看到自己。旭仔离开这里，无论如何都不会回头。我只是想见他一面，既然他不给我这个机会，那我也不会给他机会。旭仔被漂亮的小姐拿走了手表和身上的钱，刚好被超仔看到。超仔假装不认识旭仔，两个人有一茬没一茬的聊着。旭仔找了个人买护照，自己没带钱，带了把刀，没想到人没死，跑出了洗手间。还好超仔是警察，抢过对方的枪，一枪一个，两个人就这样跑到了火车上。超仔非常气愤，工作丢了，你要护照就拿钱买，你这样会搞死我们的，你想死我管不到，但是不要连累我。旭仔又开始了自己的布道，问超仔，你有没有听过世界上有一种鸟？超仔说，听过，没有脚的那种吗？你这种谎话骗女孩子还可以，你像鸟吗？哪一点像鸟？你像唐人街垃圾站捡回来的酒鬼。你想飞吗？飞吧，有本事飞给我看啊。旭仔说，有机会的，但是到时候你不要自卑啊。超仔去问列车员时刻表的时候，旭仔被卖护照的赶来打了2枪。当年养母为了每个月50块美金的收入抚养旭仔，一直到18岁为止。以前以为有一种鸟，一开始飞就会飞到死才落地，其实它什么地方都没去，那只鸟一开始就已经死了。旭仔的最后时刻，超仔问他，你记不记得去年的4月16号下午3点钟你在做什么？旭仔说，如果你有机会再见到他的话，告诉他我什么都忘了，这样对大家都好。露露也到了菲律宾，住在超仔住的宾馆。苏丽珍卖完了今天的球票，超仔经常等着的那个电话亭响了起来。梁朝伟住在阁楼上，居住环境很糟糕，但是打扮精致。
桌子上的物品分门别类地装进口袋，那对耳环，那叠钞票，是不是很眼熟？梳头，关灯，又他娘的是元气满满的一天呀！尾巴，阿飞在上海话里的意思是小流氓，是个舶来语，是英文的 fly， 是贬义词，不是什么好话。所以这部电影的名字翻译成流氓传说或许更准确，大家都可以记住不错的台词。实际上王家卫的电影台词用来写作文非常合适，文艺文艺还是文艺。这其实是《阿甘正传》的姊妹篇香港版，他们都是在说同一件事，只是一个用了右派人物剧情做主要展现，一个用了左派人物剧情做主要展现。《阿甘正传》是一部美国近代史，阿甘代表的美国右派价值观，乏味、平淡、奋斗、向上，参军入伍，保家卫国，相信上帝，热爱生活，爱情、友情、亲情，情真意切，丰裕充实的人生。珍妮代表的左派价值观，反叛、自由、有趣，嬉皮士文化，追求自由但没有目的。电影的最后，时间来到了新世纪，上一个世纪的左派价值观嫁给了右派价值观，握手言和，共同期待新世纪的成长。在说阿飞正传之前，我们先来看看名字。阿甘，这是右派价值观的名字，阿飞，这是左派价值观的名字，是不是一目了然？阿飞正传也是一部一段时期内的香港历史，以外来人口为代表的阿飞，典型的左派价值观，香港嬉皮士，有趣、自由、反叛，追求自由但没有目的。阿飞的养母咪咪、苏丽珍都是这种价值观的产物。咪咪就是年轻的养母，遂疯狂地爱上阿飞，爱上他的有趣和漫无目的。苏丽珍爱上他的1分钟，爱上他的五角鸟。而片尾的梁朝伟住在阁楼上都站不起身，精致的穿着打扮，在旭仔家被打的那个男人，他们都是同一类人，不追求婚姻，不追求家庭幸福。我们再来看一看本地土著代表警察超仔，他和苏丽珍聊什么？聊自己发现自己很穷，做人千万不要比较，聊自己想要外出打拼，但是估计到母亲没人照顾，所以做了警察，无比的乏味无聊。苏丽珍不会喜欢他的，因为他们是截然不同的两种价值观。超仔就是阿甘的香港办事处的代表，乏味无聊，拼搏奋斗，相信爱情，同一个主题，同一个结论，不同的导演表达。但是呢，女性朋友们，如果你们再遇到哪个男人拿阿飞的五角鸟标榜自己，你就夸他，给他赞扬，给他点赞，然后离开他。五角鸟的灵感来源，或许从这段梁家辉的采访中可以找到。梁家辉对拍摄《东邪西毒》时的感想：3年半的时间，在香港，在敦煌，在宁夏。所谓的投入不单单是时间，而且是精神，因为根本不知道自己在演什么。从第一天进组，只知道自己的名字是黄药师，但是又不是金庸小说里头的黄药师，是一个沙漠里头老喝酒的一个人。而且这个人呢，虽然名义上是个剑侠，但是他做的并不是一个剑侠该做的事情。没有剧本，也不知道剧情怎么发展，只知道大家每天都在耗时间，浪费青春。所以五角鸟会不会是片场的某一位演员的日记中对片场的记载？我听别人说，这世界上有一种导演是没有剧本，他能够一直拍一直拍，拍累了就换个地方拍，没有人知道什么时候结束。剧组就像一只没有脚的鸟，这只鸟一辈子只下地过一次，就是经费烧完的时候。